刷啦，佫唱歌唱恁老兄哩啦。阿王啊，哈，顶摆我甲你讲，咱来摆一个大头，甲人算命卜卦，啊，赚几针钱来医这个巴肚。啊，若无这个巴肚，莫来打鼾。我叫先打，你一万想就掉，你莫想啦。哎，爱想就来想啦。哎，这款啊，想如何如赚如何啊。来啊来，算命卜卦，天地卦，阴阳卦啊，今日有通食，明日袂得过啊。哎，阿娘来来来来，四名佬啊，你四名几多钱噶？准唔准嘅啫？四名20,000，准啊，梗系准啦，唔系话我车大炮，有时准到我自己都唔知嘅。你只手攞嚟啦。做咩啊？冇，我睇手掌啊嘛。你的手呢，一边短一边长，每天呢都要忙。嫁了个丈夫呢，丈夫不到百日就把命伤。不嫁丈夫呢，你自己寿命不久长。还有呢，我们算命有根据，按照命理所执行，实话实说别介意，我们绝不乱吹嘘。你若是嫁丈夫呀，你若是嫁丈夫呀，不是身边就是你，若是不嫁日子过不去，只有跟我才有福气。我一见你笑嘻嘻，再见你就情不已。我的样子虽然滑稽，为人有情有友谊。你若是嫁给我呀，你若是嫁给我呀，我愁吃住不愁衣。可爱小姐，我已爱上你，我要和你配成夫妻。菜衰老病老有病医唔好，你就嚟帮衬棺材铺啊！小姐你唔好闹嗬。咁啊，小姐，你莫受气，我来给你卜一个卦。啊，子丑寅卯未申加灶，赵子龙救阿斗，有人笑有人哭，穿一双平安听了同志三六九，啊，搬来搬去搬未够。系啦系啦，我琴日啊就打副牌啦，系咪？三叫都唔够你单调啊。系咯，来，我给你看这个丑魂。哦，你输甲跋筊，不过你这世人的跋筊咧，唔是输就是赢，真少讲无输赢的。系啊系啊，你真系得噶。你细汉的时阵啊，真正爱好，啊两三岁的时阵啊，同埋跋倒，对不？对，我妈都有同我讲过。哦，照你的手款看吼，你若枵的时阵啊，真正爱想食物件。不过你这人真老实，你若是讲食饱的时阵啊，人提个较好的物件喝你啊，你就唔买。系啊系啊，我人系咁样噶。不过你讲得冇错啊。梗系冇错，我睇嗰啲手纹就手纹睇啦嘛。哦，
照你的这出事线看哈，你是六月出事的，对不？唔对啦，你讲错啦，我唔系六月出世啊，我系七月啊。七月啦，你啊崩环叫崩破了，点啦？七月咁就奇怪，照这个手粉看明明是六月嘛。啊，定着迄个时阵，恁老母真无闲，所以波是本一个月才生你。你那是讲伫六月出世吼，现在就大富大贵。一拖到七月才出世，哎哟，拄到七月内面撞出来，迄款好兄弟啊，所以无偌好。不过你放心，你这世人啊，有通食，有通穿，阁有通揽善用。但是有一点啊，我讲了你茫生气吼。你这世人第一个是嫁一个翁人尔，你想要嫁嫁几个，就艰苦。切，嫁一个咪好咯，仲嫁咁多个嘅咩？系咯，不，嗰个有时都唔同嘅。有啲女仔咧，中意咧，嫁一个又一个噶嘛。啊，系咯。咩好似佢个妹咁样，越嫁越得意喎。你个头啦，你切，黐线。唔系我阿妹啦，系话有啲小姐，你乜乱讲啊？小姐，你到四十几岁时阵吼，你开始特别挂即老花目镜。一到了五十几岁啊，你的喙齿也会慢慢落，你都要有病呢，就付这个假喙齿。哈？呢啲你都知道噶？你讲知道啦，你呃得过我咩？睇一睇你嘅手纹，咩都知道晒啦。呢啲我搦嘅眼睛睇得到嘅喎、啊。好啦，嗱，呢度两蚊当然俾你啦。啊，多谢嗬，你得闲再嚟睇过啦。生命不快，先生，喂。喂，睇上佬，唔该你睇下我个相系点样的。好，你坐低啦。睇你个面色，话病去，个名叫孟加里罗地病多个。大佬啊，请问你住边市噶？阿巴是你阿公，边度啊？阿巴是你阿公，我是你阿祖啊！我本来在你家那个单位招生着你，我是问你家的哥，你是阿公啊？后讲啦、啊，后讲叫做阿巴士尼阿公啊，打你不要打，哈巴斯龙公。那，来，我再给你看，你个耳对对呢，不是爱吃醉，消化不良放臭屁，交出朋友呢，白白做老亏。喂，你唔好讲潮州话好嘛，我唔识听噶，你讲广东话啦。我都唔记得咗添。你的眼眉呢，一边高就一边低，揾食呢最紧要是向西。哦，如果不向西又点啊？若果不向西呢，包你成世扑街。咁你讲啱啦。我去西马做生意呢就赚钱，去到东马就扑街。是准唔准啊？仲有啊，你个口唇薄薄呢，见到女人就想熟。就搞到呢周身花柳兼梅毒，你的耳仔呢一直低一直高，吓死你老豆同你阿嫂，你一出世呢你阿妈就跟咗老，岂有此理！你话你噏乜嘢啊？有事咩事？照你啦！冇，傻！冇，哎呀，你人家做你看，你好话嘅讲，但冇得卖事本嘛，讲一讲歹话，讲人出事，老母爹人走。哎呀，人无拍你就好气啊！你死，点啊？看我啦！来呀！上命不卦，问你地时给看你地时错，看求魂上五行，看你地时补啊，问你地时行啊，那转运啊，连抓诶变最灵啊！看相的，你看看我的五行怎么样？哦，好的，你坐下来啊！哦。你这个头下磕磕哦，爸爸上当买破哦，爸拉米你无八十八，啊十几搞输家你落落哦。哎，我知道我没有横财呀、啊，十赌九输。我要布个卦，好、哦，问一问我的女儿她的婚姻。好、哦，跟她做了几次的媒都不会成功的。好、哦，她今年才19岁。三月初八出世的，你算算看。我来。卖沙鸡。讲好先，好先。二我背沙拉狗，辛苦生墨石头，摸石架走，生我空怕领导，当沙我尿做不着。
哥，你要小心，因为你的女儿呢有私情，可能呢学五娘一样跟人走啊。嘿嘿嘿，去你的，你越讲越离谱了。我女儿她是一个正经的女孩子，哼，老混蛋。哎哎，我什么意思？老混蛋，你老皮蛋呢、啊、岂有此理，你的女儿才跟人家走啊，是不是啊？我没什么事。呸！哎哎哎，我打破你的招牌。不，龙说你没带劲。哎，老先生您不要生气，慢慢走哈。哎，这个道龙就好不好？你何必不必比一个五娘？啊，五娘这人走，人做老爸听到就受气咯。妈，说你们比你更强。哎呀，哎，潘金莲你不要比啊，你比一比潘金莲都不要紧了嘛。我没把他们笑个了。潘金莲啊，啊，潘金莲脱开鲜花，特使称呼，你这个何必？你可以比一比这个梁山伯与祝英台呀、啊。你讲三匹英台一点都欢喜的。我比你如比如唔对平，三匹英台，啊，三匹英台莫讲拢多命，袂成高英子死翘翘。啊，你娘兄叫声甲伊比，伊硬好着可以争落去嘞。是啊，哎呀，我无想到，啊，你看比也不是，啊，你看也不是，衰啊，收打，手痛啦！有龙真有龙，野山明宝挂穿布光，有天有地穿布通。真是喝丢了老祖宗，现在是大千界空，只好借西北风。乌龙呀乌龙，你是一个大寒风。乌龙真乌龙呀，左边西来有道龙，一场戏完一场空，三个口袋见过松。